去深山实验室实习，也许不是一个好主意。拉下画着骷髅头的控制杆，仅仅为了看看会发生什么，大概也不是什么明智之举。但现在可不是后悔的时候，因为你得赶紧摆脱这群变异的僵尸。与你同行的还有门卫、助理和老教授。你们甩开了僵尸，但前方只有一条路，横跨大峡谷的古老的吊桥。你过桥需要一分钟，助理需要两分钟，门卫慢一点需要五分钟，教授需要整整十分钟，因为他每走一步都紧紧抓住绳索。教授计算出来，仅仅在17分钟之后，僵尸就会追上你们，因此只有这么多时间让所有人过桥并剪断绳索。不幸的是，吊桥只能承载两个人的重量。更糟糕的是，天昏地黑，眼前伸手不见五指，而你一路提着的灯只能照亮一小块地方。你能想出一个方案让所有人及时逃脱吗？请记住，吊桥只能承载两个人的重量。任何人在桥上时必须要么提着灯，要么紧挨着灯。任何人都可在峡谷两侧的黑暗中安全等待。最重要的是，所有人必须在僵尸到达之前安全通过吊桥，否则当僵尸走上桥时，有人还在上面。最后，这里不能使用任何花招，不能荡过去，不能把桥用作木筏，不能和僵尸做朋友。起初似乎无论怎么安排都得超出一两分钟，但可行的方案是存在的。最关键的想法是最小化最慢的两个人所浪费的时间，这可通过让他们一起过桥来实现。因为需要有人提着灯返回，所以得让速度最快的人来完成这个任务。综上，你和助理提着灯快跑过桥，虽然你必须为他而放慢一点脚步，但两分钟后你俩都过桥了。速度最快的你提着灯跑回去，现在仅仅过了3分钟。目前为止一切顺利，现在最耗时的部分来了，教授和门卫接过灯一起过桥。这用了他们10分钟，因为门卫必须为教授放慢脚步。教授嘴里咕哝着，也许当初他不该给僵尸夜视能力。当他们过桥后，时间只剩下4分钟，可你仍困在危险的一侧。然而，让我们回忆一下就会知道，助理在另一侧已经等候多时了。他是一行人中第二快的，所以他从门卫手中接过灯，跑过桥回到你那儿。现在只剩2分钟，你俩最后一次过桥。你一踏上峡谷的另一侧就剪断绳索，摧毁身后的吊桥，这样时间刚好赶上。或许明年夏天，你只愿泡在图书馆里。